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这里是黑衣侦探。首先咱们先来说下这么张图，也是昨天直播时不少老哥私信给老黑的，就是这张传闻中的草元素反应图解。好家伙，这详细的文字描述再加上一目了然的分类，确实有点以假乱真的意思。老黑第一次看时也差点被唬住了，毕竟就拿第一个燃烧反应来说，之前游戏里本来就时装了，描述的也差不多都是那个意思。但右下角这个裂解反应就有点扯了，降低 40% 的雷元素抗性可汗型，这大概相当于直接提高 30% 的伤害，那雷系不直接原地起飞？还有左下角的这个脆化反应，这不直接把超导反应完爆了，还能破盾，而且还有个致命伤，那就是原神中有护盾的怪叉叉法师叉叉使徒系列，在有元素护盾保护的情况下是根本挂不上元素附着的，这射击难道是反过来针对玩家的？一草一兵直接完杀玩家护盾，钟师傅怕不是要连夜重回轮椅战神了？那最后再放上这张图的出处，是米游社官方论坛的一位老哥自己编的，所以大家还是看看图一乐就好。草系反应的话，老黑感觉最起码要到明年才会有点准消息，以及今天上午的 TGA 游戏大会，原神是荣获最佳移动游戏奖，祝贺老米，祝贺老米哈！就是不知道这次还能不能发点奖励，再给一点原石吧。哼哼，言归正传。目前不是到了版本长草期嘛，所以有不少老哥图省事，找了一些代练来刷日常刷素材。但要记住，原神目前是并没有二级密码保护的，也就是说只要你把账号交出去，对面但凡心里阴暗一点，你的一年心血分分钟付之东流。这不，最近有个老哥竟然相信了不知道哪儿的小广告，找了个陌生人代练，前面还都正常，可就在昨天上号一看，好家伙，武器全融没了，就剩下上期的咸鱼大剑和本期的阿贝多专武，圣衣物也全没了，只剩下绿油油一片，得这还玩什么，直接原地汽油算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种融别人号的行为老黑是真不能理解，你说你又不能获得什么实质利益，纯属就是损人不利己的行为，或者说这种人就是心理变态，就喜欢把别人努力辛苦得到的东西撕毁给你看。总结一句话，账号自己玩才是最安全的，真碰上这种心理阴暗的小人，那可真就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了。那好的，视频制作不易，还望各位大佬点赞三连。那咱们有缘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妈咪和狗狗，你更喜欢哪一个？哇，这犯规了吧？哎，不对，派蒙不是宠物。